想这是过去陈吉仲教授所写的报告。那我想我们民间团体今天也想借这个机会向陈吉仲主委提出公开辩论的邀请。主委可以公开的来做这个辩论吗？陈主委当场傻了，故作镇定说，我知道这是我做的研究报告。胆敢呛陈主委的他是谁？我们来到台北景美这一栋大楼找到他。就是办公室朋友的，哎，朋友的办公室。背负着40多个反毒株民间团体的联署，他常常要从高雄北上，就借住在朋友的办公室。这里平常是长照聚会的场所，就简单一张床。所以你这样住宿费都省了哦。哦，当然啦，这不然已经把高铁当捷运在坐了。他都说那个啊没有用啊，坐这个没有用。啊，是哦，这样这么打击你哦。啊，不过。但是他的行动上就是在支持了。准备什么东西啊？没什么啊，两包泡面啊。没有啊，这个就是道具啊，就是要开记者会的。冰箱有什么？没有，这是记者会要用的。对，这3层肉嘛。对。就是有肥有瘦这样子。对，如果是瘦肉精的就不是这样。可能那个肥的比例都会比较少。现在就要打上去。开记者会前，先去印刷店取海报。来拿大图的。好了哈，1000块。好，你知道花费都用自己的钱吗？有一点小的赞助。带了诉求的好帮手就要坐捷运去立法院了，设法阻止进口莱猪。台大政治系毕业的李建纯，并没有像同系上林非凡那样从政，初衷不变的始终是那个为了声援农民和劳工，2005年到香港参加反世贸游行的青年。香港警方总共逮捕1100多人，还有一名22岁的台湾男性李建纯。我觉得这些南韩的农民和工人，让我留下非常深刻的印象。然后他们不远千里而来，然后发出一些不同的声音，那我觉得我非常敬佩他们。也不过10年前，有抱负的大学教授，当变成了执政者，竟站在人民的对立面。面具，对，今天要对陈其迈，面具放在脸上，这样。如同海报上写的，双标，说变就变。反双标，反党国。我现在手中这个将近70页的报告，是陈吉仲主委在2003年担任教授的时候所撰写的。台美自由贸易协定对我国农渔业的影响跟伤害，但是我们现在看到他的所作所为似乎都反其道而行。那个我们不是要找他辩论吗？他说那个要辩论的主题是自由贸易，但是现在是莱猪的议题，而影响不是一样吗？对，我就说，这个除了时空背景之树以外，又出现了次元切割树。如果我们都依赖外来进口，我们的国家才会处在一个非常不安全的状态。这个农委会主委其实根本没有尽到农委会主委的职责，这个在演戏或者是怎么样，就是讲的跟做的是完全不一样的事情。当愤青变农青，人抱着希望的火苗，期盼能挡下明年元旦的莱猪进口，并且持续感染着其他人。捍卫言论自由到底，抢救中天，台湾不能只有一种声音，请立刻订阅中天电视 YouTube 频道，订阅、按赞、分享、开启小铃铛。